接着下来呢，这位同学，哇，看到他我眼泪都快掉下来了，因为这一次的主题，他在排练的时候呢，不停地跪地大叫，就是说他压力好大，然后一路上在排练的时候，他又跪地大哀嚎，因为这个主题，他发现他得了重症肢体不协调末期。欢迎郑伯父。Hello， 师妹姐好。没关系，我们也不知道要怎么鼓励你。有创世基金会呢，我的哥哥哈，也要特别鼓励他一下。有这种补助吗？是是是，是动作很难吗？还是？没有很难，可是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我很不拿手。对我来说，就是我。你现在是在干嘛？脚抽筋吧。哦，就是哦，老师没有特别为了你说。安排一些比较难一点的动作，看起来你好像很能歌善舞啊。看起来而已啊。好，我们来看看，好，好，这个每天的彩排，每天的练习有没有进步呢？给伯父鼓励鼓励。想你，没有理由，没有原因，莫名我就喜欢你，深深的爱上你，从见到你的那一天起。你知道我在等你吗？你如果真的在乎我，又怎会让无尽的夜陪我度过？你知道我在等你吗？你如果真的在乎我，又怎会让我花的手在风中颤抖？你知道我在等你吗？你如果真的在乎我，又怎会让无尽的夜陪我度过？你知道我在等你吗？你如果真的在乎我，又怎会让我花的手在风中颤抖？莫名我就喜欢你，深深的爱上你，从见到你聆听你的声音。和他一起永远都有说不完的话题，还有那个口气有点神秘，难免对他充满好奇，那种男人透露让人着迷的吸引力。我已经不懂你，你该想要什么刺激？我多问一句你就回避，我说没关系，真的没关系，爱跟谁就跟谁出去，没关系，堕落没关系，你要寻找快乐的潜力，没关系，沉醉没关系，失望不会说甜言蜜语，没关系，怎样都没关系，没关系，真的没关系，爱跟谁就跟谁出去，没关系，堕落没关系，你要寻找快乐的潜力，没关系，沉醉没关系，是我不会说甜言蜜语，没关系，怎样都没关系，大不了不能在一起。
好啊。很紧张。不会啦，不会啦，但是这个衣服要特别看一下哈、哦，你这个衣服是自己定做的。哦，对，就是也是我朋友帮我做。流苏哈，都是纯手工的。哦，流苏，然后还有这种亮片管子，这牛仔布哈、哦，这衣服老师你特别讲一下，称赞一下。哎，我觉得很好看，有刚好我有一个演唱会就有这样的流苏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效果还蛮用心的。我觉得一个歌手除了注重自己的那个演唱之外，在造型上有下功夫，这是一个很好的事情。谢谢老师，现场的50个灯，给伯父的灯数是41个灯。谢谢。哎呦，也是一个危险边缘哦，41个灯哈、嗯哦。我们来看看今天你能不能安全过关，请看他的总分是40、60、80。83分，谢谢刘天健老师。哎，其实肢体不好也不能怪你啦，真的。但是呢，你还是要有那个快歌的感觉啊。嗯、你感觉上真的是只有手在那边动，脚完全都黏有黏3秒胶嘛，对不对？抬也抬不起来，要走一下。那慢歌呢？你知道我在等你吗？其实那个层次，我觉得我记得是有两个副歌连在一起嘛，对不对？嗯。第二次的时候节奏就进来了，那个你的那个表情啊，还有唱法都没变，情绪也没变，那个层次就会出不来，会让人家觉得就是平平的。其实你唱歌你是会唱歌的人，你唱功也很好，但是在这个部分的安排上面，我觉得应该再加强，好才会让人家会顺着你的情绪进入你的世界里面。好不好？再加油！好，谢谢老师。